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到 YA Diary。上一支影片呢，和各位一起参观了自己印的工厂，各位对于纸胶带的制作流程都是有进一步的了解了吧？那这一回呢，我们先来开箱一间纸胶带的实体店面，接下来会带各位了解设计纸胶带所需要的起步小知识哦。这里是位于台中市西区的自己印模范店，这间转角小屋也是由老宅所改建的，用清新的绿色搭配木造质感，让整个店面呢看起来精致又带一点日式风情。那我们就赶紧进门吧。首先环顾整个室内是一个挺方正的格局，虽然空间不大，但整体的规划和配置很舒适。一进门会先看到一整柜的贴纸卷，看一下这些小可爱，无论是在大道城店啊还是模范店，每一次只要看到他们一定会忍不住要扫个几张。那整个方正格局当中呢，最醒目的就是中间这一区了，这个方形展示架四面都有不同的商品。像是我们之前有看过的空白卷啦，还有很常见面的仙女丸和马路口小画室等等。哦，那也有这一种我之前还没有看过的线圈空白手账，这里面啊有不同的格式可以运用，感觉呢可以当成拼贴或手账的新选择之一。然后这面墙也非常精彩，上面这一排彩色的渐层真的是无与伦比的美丽耶。那当然这边还有不少的好东西可以逛逛哦。像小行星的贴纸啊真的很好看，我之前还没有买这个，必须要入手买爆。你看他们连 sample 都很用心贴得非常好看哦。这边是喵大还有 Hours 的作品，很多都已经有入手了。那这个水果系列啊，如果用撕贴的方式来打底的话会非常可爱哦各位。那如果你觉得买了纸胶带但是不会拼贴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这边还有一面墙，你看这上面有很多很多的运用示范，您可以欣赏一下，或是选择坐在窗边当一个文艺青年。又或者你也可以到这个小区域实际动手拼贴疗愈身心。哎，对了，我还发现哦，原来自己印有出这样的商品哎。我们很常使用的纸胶带或是 PET 胶带都是有图案的嘛，然后我们把它剪下来拼贴啊。不过各位看一下哦，这个丝画组里面有附上纯色的纸胶带和图案的卡纸，你可以按照说明书的内容撕贴出这种作品。在网络上面呢，我是有看过南国的孩子有撕贴出高难度的美丽作品。那现在呢，有了这一种组合包，各位都可以轻松的尝试一下咯。逛完了美好的模范店，我们来了解一下纸胶带的材质和印刷小知识吧。首先来看一下常见的纸胶带材质，最常见的材质呢，对一般人来说啊，应该就是和纸还有 PET 了。那和纸还有分成比较常摸到的这一种雾面，以及日复贴纸这一种亮面的材质。那 PET 也一样，分成了雾面材质和这一种像透明片一样的亮面。另外呢，还有摸起来比较滑的磨造纸，以及描图纸，而且连牛皮纸也可以印哦。至于在印刷方面呢，有一般的数位印刷，这种模式呢，限定一个循环是90公分。再来还有 UV 特殊油墨印刷，它没有循环的限制，油墨颜色比较深的地方呢，看起来会更亮一点点。至于白墨，我比较常会看到是在图案底下会加一层，那这样子颜色会很鲜艳，也比较不会透。水晶油墨的话呢，比较常会是局部的呈现方式。再来是热烫金和冷烫金，热烫金的部分一个循环是25公分，可以有很多颜色的选择。至于冷烫金也同样是有很多颜色可以选择的，看你是要金的、银的还是银和光也都有哦。不过呢，它就没有循环的限制了。
好，最后一种就是雷射切割的花边啦，大家来看一下。我们先对这些资讯内容有一个初步认识，如果各位未来想要设计一款纸胶带，就可以先思考一下想用什么样的材质或什么方式来印刷了。那如果想要询问更细节的部分呢，比方像是报价啦或是规格，这些都可以到自己印的官网来询问哦。那最后还是要重申一下，无论是什么年龄层的朋友们都可以体验一下纸胶带的魅力，像自己印老板的妈妈呢也很会玩纸胶带哦。因为大家都会问我说啊，这个要怎么玩，你不用太靠，就告诉他们说那你就贴手机壳，这样，然后贴开心的，那像这个都是我自己贴的，这样。有时候我就是看这一卷刚好是有那个感觉，那我就把它剪一剪，然后用我的卡纸这样子，然后比如说把它摆来摆去，铺成一下位置，然后再开始来贴。好啦，看完以上的介绍呢，相信您一定可以逐步的感受到纸胶带的魅力，准备好一同进入到这个疗愈身心的小世界吧。无论是自己贴来欣赏，还是和朋友们边贴边维系感情，可以使用到纸胶带来舒压，做成独特的作品，光是想象呢就觉得非常的美好。我们在未来的影片当中会持续发掘更多美丽或实用的纸胶带作品，欢迎大家一起入坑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啦，拜拜。